十口，一口、百口、三口、四口、五口、六口、七口、八口、九口、十口手。恭送济公活佛就是真经，地势群生照三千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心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乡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弟，佛圣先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。东来紫气闪，普渡三曹开妙玄。应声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金鸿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尽关照，无师指点路一条。千金万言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明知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于子离苦轮。二六十手一，五帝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石，尊者本佛汉。荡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一安。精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托古知，学至中庸病。京城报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智慧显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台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风，理正市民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勿善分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托古轮，心诚前拜诵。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。朝夕诚心念，精明神清真不偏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诵经心头正。驱邪除祟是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生。诵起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诵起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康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有事化为吉。若为父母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生念，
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夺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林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说，确保耳虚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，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石叩首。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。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正讨三圣。坐在中原三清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宗序，混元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佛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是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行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顶领36员将，500银官紧随跟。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钦点弘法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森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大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拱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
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稷下生，收服南延归正宗。乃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只念一遍神通大，只念两遍得超生，只念三遍神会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收持解内取路径。念起真言归头令，南无天元太保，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熟。爱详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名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姓母张志远，姓女侯诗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回向于黄美玉前贤，回向于黄美玉前贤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愿黄美玉前贤，愿黄美玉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莲开遍见慈尊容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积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，再随菩萨下言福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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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谢各位同学慈悲，大家晚安。谢谢智雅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晚安。简经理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再见了。感恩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简经理晚安，还有洪领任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洪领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，祝前贤晚安。